大家好，这瓶是广西南宁的谭提供的窝料。我们这位钓鱼大师就是比较好奇想知道他的这个窝料在水下诱鱼跟留鱼的效果如何，针对性如何。我们现在来这个水库打窝，通过水下来一探究竟，也是给我们这位钓鱼大师解惑。这个能够看到的有谷子玉米，其他的我就看不出来我们通过水下来看，这款窝料一股酸酸的味道，还有一股酱油的味道，主要是玉米跟稻谷我们来打窝看看。镜头的正前方是一条小罗非我们就这样子观察，这样子等待吧。打窝到现在马上就要15分钟了，有鱼在镜头前吃这个窝料，但是留不住但是我们通过长时间观察来判断一下这款窝料到底效果如何。这又是条白鲢看来应该是有些什么物质从水下这样子扩散，把周围的鱼都给诱过来了。但是这个东西吃的话呢就不怎么好吃镜头前很安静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就应该知道我们这个水库的资源是很丰富的但是我们这款窝料打下去之后呢，有鱼进窝吃像鲫鱼、鲤鱼、土鲢都有进窝但留不住对吧？这鲤鱼都离底游过了，直接忽略了镜头前的窝料那土鲢又过来了也是离底了那这鲤鱼又这样子游过一般吃一口之后就不会再吃了吃一口就会走的，像大鲤鱼一样的。这款窝料通过水下长时间的观察可以确定没什么诱鱼的效果留鱼的话也留的不够明显这般吃一口就走了，实际情况就这样子那我们仔细看这鲤鱼吃这个窝料一下子来了几条扭头就走了哎呦，这个是叉尾哎呦，这叉尾吃这个东西我就说嘛，这个窝料我闻着酸酸的味道，带一股酱油的味道也有可能是变质了吧。但是不应该这款窝料就这几天收到的，在我这里放的时间也不够，也不久反正这叉尾吃的挺疯狂的看到没有？这个要问一下这个我们这位广西的大师了，看他是用什么做的我们判断一款窝料其实方法非常简单第一，看这些鱼会不会主动的探下头来吃；第二就是看是一条还是一群这样的鱼探下头来吃，对吧？第三的话，我们就看是不是一群这样的鱼反反复复的探下头来吃。如果能满足这3个条件的话，这款窝料就能确定它的一个实际的效果和针对性。但这叉尾进来吃了几口也走了土鲢偶尔也会进一下窝但也是搞一下就走了。我们再看一会吧。土鲢又过来了一条。土鲢一般一来都是一群的
打窝到现在已经20分钟了啊。镜头前鲤鱼只要一进窝吃2口就走了啊，留不住啊。这条鲤鱼应该也是这样子的啊，对吧？不过通过水下长时间的浸泡，这个味道越来越淡的时候呢，估计能够留。看它吸到口里的玉米会不会吐出来啊？现在开始吃了，开始有结果了啊！难道是某种东西放多了，导致了这个排斥作用啊？在水下泡了一会稀释了啊，这鲤鱼就开始吃了啊！就看这鲤鱼会不会一直留在窝子里吃啊？哎，又来了一条啊！现在都开始探下头来吃了啊！发窝时间有点慢啊，要20多分钟。不要吃了就走了啊！走了一条了，还有一条啊！看到没有？罗非它只是停留在这里啊，它没探下头来吃啊。这条鲤鱼就是停在窝子里吃窝料时间最长的一条了啊。其他的都是吃一口就走了，吃一口就走了。哎，叉尾又来了啊，看到没有？还是之前那条。看来这款窝料应该是病质了啊！我之前有做一款小麦，也是打下去好多这个叉尾，但是因为那个小麦啊放的时间太久了，而且漏气了，变质了，这个叉尾就非常喜欢吃。这叉尾吃的是非常明显啊。没想到啊，跟我之前做的那款小麦的效果一样啊，叉尾喜欢吃啊，其他鱼都不怎么喜欢吃的。那鲤鱼也走了啊。对吧？叉尾又来了啊！一般病质的这种小麦的话，叉尾是比较喜欢吃的啊，但是其他的鱼就不怎么喜欢吃了啊。这也是我通过水下长期观察，总结出来的。所以我们制作一款窝料的时候啊，一定要把每个工序、每个流程掌握好啊。镜头的左侧是一条鲫鱼啊，鲫鱼来到窝子就走了啊。镜头的右侧是鲤鱼啊，吃的很温柔啊，没有那么暴躁，对吧？这叉尾又来了啊，只有叉尾吃啊，只有叉尾反反复复进窝吃啊，其他鱼，要么就吃一口之后就留不住，诶，草鱼居然也吃哦，看到没有？草鱼也吃啊，草鱼也吃，还需要继续等待啊，看草鱼能不能反反复复进窝啊。那镜头前虽然一下子来了好几条鲤鱼啊，但是都留不住。其实再这样观察下去，再这样看下去的话，也得不出一个结果啊。我们以自己看到的为主，至于问题在哪里，还需要向我们这位钓鱼大师啊请教，看他是放了些什么东西，导致了只有叉尾反反复复进窝啊。
啊，镜头前也有一条小草鱼啊，对吧？这叉尾吃的是非常明显啊，非常夸张。但鲤鱼的话就是留不住，来了吃了就走了，一批换一批啊。